还好是这个神机，不是这个神机，你这电脑早挂了，全是灰尘，我去。电脑扩硬盘吗？对，硬盘太小了，还是？太小了，不够用。硬盘扩多大？它这个最大可以扩多大？最大1TB。我去，你这电脑是不是一直没打扫过？都堵成这个样子的，全是灰。这里你看出风口全堵完了呢，这跟挂棉絮一样的。这里面以前好像进过水，电池还有轻微鼓包，这用了10几年没打扫过吧？没有，从没有拆过。我去，这全是灰，那我待会儿帮你好好打扫一下吧。哎呦，确实干巴巴的，你看这下面全是灰，你看，到处都是。还好这个机器是比较耐用。我去，这里面全是灰，这灰尘都在里面转呢。这灰是起雾了。是屏幕的问题。就是你可以那个小红书联系那个，就是它那个进水，然后烧到那个屏幕排线进去。稍微等一会儿，你给我看一下拿出来。就是电脑合不拢了的，应该是电池鼓包的导致。电池鼓包了，OK。我就是刷东西的，刷的。